中国拳坛惊现摔跤王者，其精湛的地面技术令世界拳迷振臂高呼，纷纷盛赞其为下一个中国拳王。只因他在擂台上的地面技术出神入化，只要站在同一擂台上，几乎没有任何一位选手能够毫发无损地走下擂台，不是被裸脚降服，就是被直接击败。他就是今日的主角，一位来自湖南长沙的格斗天才少年谢斌。从出生起，仿佛他便是为格斗而生，自己的命运也因首次接触格斗这项运动而改变。谢斌与众不同，当其他选手还在追求模仿时，他早已潜心钻研属于自己的独特打法。为了找到最适合自己的技法，他甚至将自己关在小黑屋里，功夫不负有心人。谢斌最终成功研发出属于自己的地面技术。常年在国外参赛的他深知世界广袤，有许多外国选手和裁判对中国选手怀有恶意，甚至不时吹黑哨。这让他明白，想要在擂台上毫无争议地赢得每一场比赛，唯有将对手送入梦乡，或者直接终结。终于有一天，谢斌用自己的实力证明了自己，仅用1晚的时间就成功降服2位世界高手。从此，他从中国的格斗天才蜕变为世界擂台上的战斗大师。此次谢斌要面对的选手非同一般，他是有着狼人绰号的杰索尔，来自常年战乱的阿富汗。早些年，为了生存，当地的成年男性基本上都会学习一些格斗技巧。随后，杰索尔踏上了综合格斗的擂台，并且征战了8年。为了让更多中国拳迷能够观赏到这场精彩的比赛，还希望屏幕前的各位兄弟能够长按点赞3秒。小编在此祝大家早日赚到100万。那么，比赛现在正式开始。戴蓝色拳套的是咱们的中国选手谢斌，戴红色拳套的则是有着狼人绰号的杰索尔。首先，从2位选手的体型来看，咱们的中国选手谢斌稍占优势。不过，这对于常年征战国际擂台的杰索尔来说毫无压力，因为他早已习惯。开局之后，他主动试探，不停地向谢斌内围进行压制，看得出他的打法极具侵略性。不过，小编相信谢斌在这场比赛中定不会让大家失望。抱拳，抱了双腿。这下对杰索尔来说就这样来打，因为他之前没怎么练太多地面，哎，单手撑地要起身啊，起来了，漂亮，抢个背部的位置，但是呢，看杰索尔反应要勾腿，哦呀，杰索尔居然防着这勾腿帅，漂亮。两人在分开的过程当中，谢斌还给了一记侧踹。身高1.83米的谢斌啊，相对开局没多久，双方就在站立与地面都展开了一番试探。由此我们能看出，有着狼人绰号的杰索尔更擅长打地面。但显然他小看了眼前的谢斌，毕竟谢斌可是国内实力排名靠前的地面摔跤大师，即便对手执意进入地面，谢斌也定然不会惧怕。就在说话间，杰索尔选择向前抱摔，成功将比赛带入地面。此刻大家都很清楚他的意图所在。下位他的压制，先看看谢斌在下面抢了腋下了，起身了。谢斌抢个腋下，准备起身。杰索尔要转到他后面去，谢斌要用手腕抓腿，不要做，谢斌已经站起来了。杰索尔再把拉倒，拿后背。勾了一条腿，还一条腿没勾进去。你小心杰索尔，杰索尔要想拿背之后做裸脚，来看一看谢斌的防守怎么样。杰索尔头又给转了一点，这个没人勾住谢斌的那个右腿内侧。没错，如果他右腿哎呀锤击齐上了。谢斌在下面要做一下。杰索尔之所以敢和谢斌打地面，是因为他在赛前早就对谢斌进行了透明化的研究，看得出来他在地面的压制确实很强。不过谢斌可不是吃素的，多年的地面经验也告诉他，此时他必须进行反击。果然，谢斌也是如同硬骨头一般，直接控制住了对手的身体。紧跟着2位选手就给咱们带来了一幕经典的画面，双方都在对对方做着足跟勾的锁技，谁也不服谁。此时就看谁的承受能力更强一些了。哦，那这样一个。反着足跟勾，哇，2个对比足跟勾，一个外侧，一个内侧，来看一下。看谁能抢服对手，下面一脚，谢斌做的外侧的足跟勾，他所做内侧的足跟勾，哇！谢斌逃脱了，对，谢斌逃脱之后的话，现在尝试做一些上位的锤击。谢斌的手臂掌优势啊！时间1分1秒的过去，2个选手始终在地面未曾起身，看得出双方的性格都很执拗，谁也不服谁，都想在地面获取绝对的优势把位。其实相较而言，2个选手的地面技术有很大差异，谢斌更擅长摔跤，而杰索尔则更擅长地面缠斗。不过，即便被杰索尔摁在身下，谢斌也没有一刻松懈，全神贯注，时刻准备吹响反攻的号角。谢斌拼命是吧？把右膝盖硬做一个盾防，漂亮顶进去，把杰索尔的胯顶开了，杰索尔就没有出拳的空间了。谢斌的教练在场边也是提醒谢斌要尽量去扫倒对手啊。杰索尔是抓着谢斌的肩膀再度起身，2个人都起来了。没错，肘击，谢斌的臂展优势还真的是非常明显。手腿摔，杰索尔用手撑地，没人倒地。
虽然小编在赛前指出两位选手的体型差异过大，谢彬更具优势，然而在地面的缠斗过程中，貌似大体型反而成为了拖累，因为杰索尔的身体柔韧度更高，所以其在地面的缠斗能力更强。倘若两个选手一味的在地面进行争斗，这对于谢彬而言并非良好的局面。但值得一提的是，谢彬的身体素质明显更强。倘若比赛拖延到后期，说不定谢彬会凭借体型优势获取点数。从下位防守当中转换出来，杰索尔居然跟下路要分不成手的位置，哎，他居然这样翻过来了，用人不成手的把位。谢彬要做随盲角，随盲角有机会了，但是他腿是到了去封对方腰去了。谢彬已经把所有的力量用在这次的脚下上面，来打死角，打死角，打死角来了！打死角。谢彬过去2次比赛都是用了打死角。哎呀，谢彬要尝试坚持下来。此时，谢彬终于在地面拿到了自己的优势把位，并且成功施展出打死角锁技。不过，一个不好的消息是，第一回合的时间所剩无几，仅剩下短短的几十秒钟。倘若这时候狼人杰索尔对自己的防守稍有松懈，那么这场比赛很有可能会提前终结。但要是杰索尔撑过了这几十秒，谢彬目前所做的一切都将前功尽弃。来看这阶段还在坚持，杰索尔已经是过了谢彬腿了。没错，谢彬这个把位，如果他抓的比较紧的话，他恐怕只有不到10秒了，下面难降服了。而且对方把右膝盖跪到谢彬的腹部了，而且捶打了一下。对方在背脚的情况之下做了一个头部的位置。哇，这第一回合确实是打到回合当中有没有能够利用对方体能不足的情况去找一点优势。在第二回合中，谢彬成功的将杰索尔拖入地面，并拿到了自己的优势把位，再次施展打死角锁技。然而，杰索尔在第一回合结束后似乎没有足够的时间来恢复，他在第二回合中表现得老实了许多，可能是意识到了谢彬的厉害。谢彬的地面技术和臂展优势使他在与杰索尔的缠斗中占据了上风。尽管杰索尔的地面技术也很强，但谢彬的打死角锁技让他吃尽了苦头。在第二回合中，杰索尔可能已经意识到与谢彬在地面上度过更多时间并不是一个好的选择，因此他可能会尝试在站立状态下与谢彬进行战斗。的胯，没错，是用左腿勾住谢彬的膝窝，但谢彬还是用手把他的腿给拨开了，是他侧压。谢彬第一下切膝切得非常漂亮，当心对方骑乘，哇，对方想从下位转换过来，不要做手臂三角脚了，手三角来试试看。谢彬的右腿出来就可以做手臂三角，对，哎，但是他应该觉得控制不住，换成南北压制。到了南北位，看看谢彬有没有什么别的动作可以尝试。当心不要击打后脑。问题不大，现在都在击打杰索尔的一个太阳穴附近的位置。谢彬的手进去要把对方的双手的把位破开了，把对方把位。谢彬还是要把下位的选手给四方压平，横四方固，找机会呢压平对手以后做一些侧向压制。哦，漂亮！指尖锁了，解锁起桥要逃脱。美国锁，美尖锁，而且逃掉是起身了，而且反做谢彬的断头台，神符暴打腿摔，又破了断头台。终于，在自己的不断努力下，谢彬成功的将身体挪动到对手上方。此刻，他打算对地面的杰索尔开展一次全面的地面控制。我们能看到，这时谢彬已经将杰索尔的胳膊锁了起来，看样子也是打算使出浑身力气，用掰断对方手臂的方式来威胁对手投降。看得出来，谢彬在擂台上的表现着实让在座的所有观众大为震撼，因为像他这种拼命的选手实属罕见。节奏疯狂转换实在太快。这个时候的杰索尔似乎没有太多的动作反应裁判啊，腿出来了。杰索尔他现在是要挡住谢彬的旋转的动作，而且不能让谢彬勾住他的腿或者腰。而且谢彬现在的腿拍了，漂亮！恭喜谢彬再度依靠着打死角获得了比赛的胜利。两位选手在地面的一个身位的转换，这个打死角虽然说对方呢将谢彬的尾部的锁给解开了，但是毕竟这是已经连续3场比赛而且是打死角的男人了。谢彬夹住对方一条腿了，对方那条腿出去了，谢彬压胯，没错，而且把全身重量压在对方颈椎上面。谢彬的腿上去了，又勾住对方的腿了。最终，比赛终于结束了。谢彬凭借自身实力拿下了这场比赛，可以明显看到他在这场比赛中的表现十分精彩，每一个动作都堪称凌厉凶狠。那么，您认为他的表现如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下期不见不散。